我住来长岛这里的森林小丘啦。这边毕竟靠近法拉盛，所以好吃的东西会稍微多一些。然后刚刚就忍不住点了一个中餐的外卖，这是蟹粉小笼包，这个是白斩鸡，对的，不是醉鸡，是白斩鸡。啊，还是喜欢吃这些东西，还好马上就可以回国了。迎春花都开好了，这棵树真的太夸张了，这上面得有多少个花骨朵呀？我现在呢，打算去我朋友的饭馆里面玩一下。我以前在那边打过工哦，还蛮有意思的，带你们去看看。这个地段停车特别不方便，我的侧方位停车都是以前在这边打工的时候练出来的。很多人都吃过中餐哈，但应该不是所有人都吃过美式中餐。那在美国呢，最著名的美式中餐就是 Panda Express。今天带你们来看一下，在美国街头非常多见的美式中餐馆。Hello, good, how are you? 这家店就是最常见的美式中餐馆。那不是所有美式中餐馆都会像这么干净的，主要是我们这边有一位姐姐叫 Amy， 她非常爱卫生，然后她老公在这边开店嘛，她就过来帮忙。带你们看一下厨房里面。我们这里有个苏西师傅，就当时我在我的迷茫期的时候，我就来这家店打了一会儿工。哈哈，这是 Pauline， 我最要好的姐妹，跟她老公做饭特别好吃。哈哈哈，你看多有意思！就我之前在这边的时候，就是要接电话，然后还有就帮忙打包。你看所有的酱料都在这里。这个鱼都是每天去鱼肉市场买的新鲜的，当然这也不是特别正宗的寿司啦，就都是变形，比如中餐也有变形，日料也有变形，反正就是美国人喜欢吃就对了。这是 Tiger 肉，外面不是紫菜，外面是一种神奇的豆皮做的。美国这边呢，那个美式中餐馆的话，像它有一道很著名的菜，就是西兰花炒鸡肉。那个菜实际上在中国是没有的，但是在美国就非常的火。然后还有很火的就左宗鸡啊、芝麻鸡啊，中餐馆名菜。对，美式中餐馆的名菜，国内是吃不到的。对。这就一整锅的油。为什么厨房里面做菜那么快？就是蔬菜就是这么做的，就一放下去就捞出来，然后高温炸过了，也没什么卫生不卫生这么种说法了。这个鸡肉片是之前就穿烫过的，还有西兰花。所以就是重油里过一遍，然后在水里焯一遍，所以就觉得这个菜好像没有很油。这个酱汁也都是提前都配好的，有左宗鸡的酱呐，有 brown sauce 呐，都是不一样的。然后最后还会用淀粉勾芡一下，看大熟颠熟就是不一样。好棒！看，这是专门为我做的西兰花鸡肉片，美式中餐馆必备。
像在纽约哦，大家还经常能吃到比较正宗的。Hello， 这有医生，我调片。做事情都很清楚的嘛，你知道吗？Delivery. Okay, so your address is 7857 76th Street, right? Okay, what would you like to order? 在美国，不是每个州都有很正宗的中餐的，除了像纽约啊、加州啊这种就中国人比较多的地方，有很多州留学生就只能吃这种美式中餐，但已经很好了，在没有中餐吃的情况下。我觉得还是很好吃的。在美式中餐馆还有一个特色，就是过程 cookie。嘿嘿，我已经抓了一个，我一会儿看一下这千语。我觉得有时候还是蛮准的，很对应你当天的就是所想所感，很有意思的。我们是一个 order 就说有几片，然后那个有几片。有啊，跟他说了，但是他就说他喜欢搞这个。后来他说我不想跟你讲话，还是我们不懂我怕不懂。这个就是左宗基的制作过程。国内的人压根不知道左宗基是什么，他在国外红火了半边天。就是炸那个小鸡块，要炸得很酥很透之后呢，外面再裹上一层甜甜酸酸的酱。芝麻鸡和左宗基的区别，就左宗基里面放的是辣椒，芝麻鸡里面放的是芝麻。左宗基的那个酱是有点辣的。在中国开一家美式中餐馆，不知道有没有人吃。好漂亮啊，油光色亮。当然，在店里面的员工吃的是不太一样的，这个是比较正宗的中餐。炒青菜啊，这个是猪脚。大家好，我是妹子鸡，就积极几期低声的那个鸡。上面那段视频呢，是我在纽约的时候，今年4月初录制的，所以那时候呢，穿衣还比较就是一个寒冷的温度嘛。那现在我来了一个比较温暖的地方。那看到之前做那个视频之后呢，我觉得我有一些东西想要分享。我记得当时会去到那家美式中餐厅打工，也是一个机缘。当时正好是有一款综艺节目叫做《中餐厅》，那就里面是很多明星就去到国外，在那里推广中餐，就像舒淇啊、赵薇啊，他还有苏有朋啊，他们都会在那里帮忙嘛。然后我就觉得还蛮有意思的。当时就在想说，哎，如果去饭店里面做，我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感受？那当时正好就是我在美国的一个华人朋友，她丈夫就是开了一个美式中餐馆嘛，而他之前邀请做工的前台呢，做工的不是很理想，那他当时正好就是要换前台，那他就有一个过渡期，而我当时呢正好就是在换工作的一个迷茫期，所以就刚好就匹配了，就契合了，所以我就跑过去工作去了。那边的话就是工作主要就是集中在晚上，所以我白天有更多时间，比如说可以找我工作啊，可以想一下我具体之后要干什么。到了那边之后呢，我觉得对于我来说可能没有太大难度，因为我本身很喜欢烹饪，很喜欢做饭，所以那些菜啊，像 broccoli 芥蓝呐、鸡肉 chicken， 然后这些简单的单词我都是 OK 的，没有问题的。那我在那边主要做的就是接电话，还有包外卖。那我发现就是很多老人都会跟你说啊，不要轻易的去做饭店呐，因为饭店很忙。我以前不理解，但在做了那个饭店之后，我就发现真的是。因为饭店是一个你有产出再有回报的这么一个事业，当然说所有事业实际上都是产出和回报，但饭店的话它是更加务实的。就比如说你卖出去一份菜，你才有那份菜可能得到的一个利润和回报，所以就是你必须要不断的做啊，不断的采购，不断的烧菜，然后不断的打包，不断的卖。美式中餐馆的特色就主要就是外卖，就是去店里面吃饭的人，相对于就是会打电话要外卖的人比起来的话，还是量很少。所以在美式中餐馆前台打工最主要的一个 challenge 可能就是，首先你接电话你要听得懂客人要什么，
然后你也要明白他们要的那些要求，就比如说有些人会要求说啊，牛肉必须是生的，有多生呐，包括他要一些什么酱包呢，那这些东西都要及时写下来，及时告诉后厨的师傅，因为有时候如果单真的很多的话，真的很有可能就忘记了。那这是一个服务性行业，客人提什么要求，你就是要尽量满足的。最好就是不要等到客人收到这份食物的时候再来告诉你，哦，你哪里出错了。那作为服务性行业，我们基本上能做到，就比如说出错了，我们会及时去补救，因为我们希望客人给到我们的评价都是好的。那当然也有一些客人真的非常友善，就比如说我们有一次去送外卖，然后落了一份白饭在里面，他又打电话过来跟我们说一声，那我们就说啊，给你补吧。他就说哦，不用了，明天我可能会有时间去你们店里面。他说是人就会犯错，所以你不要因为这个东西去纠结。他说没有关系的。所以你看，就是有一些客人他就是非常明理的，然后当你在遇到这些客人的时候，你真的能从他们身上学到很多的闪光点。那也不是说在饭店做工就是真的不会遇到任何事情，就比如说中餐馆有很多人打电话过来，他要了一份很大的一个菜单，可能点了70美金或80美金的，可能能3到4个人吃饭的这样的一个菜单，但他最后会跟我们的第三方，就是我们现在是通过一些网络平台在销售嘛，那他会和那个网络平台去联系，说这个食物有哪里有问题，挑了一堆毛病之后，他就要求一个 refund 的一个退款。那这些东西就是等到它发生，我们通常也不可能去真的去揪着它，而且这个东西真的是说不清楚的。但是你知道你自己很清楚，你自己很明确，你当天卖出的食物是 OK 的，你当天卖了100份食物出去，可能只有这么1份是出了这样的事故，所以你很明确的知道说这跟自己不相关。所以当这种时候呢，也没有办法去纠结。你就知道说，哦，这个世界上原来也存在那样的人，那你就当做了个慈善吧。因为当你纠结，你也不能去改变什么。所以我觉得，就是中餐馆也是一个很适合修行和成长的地方。你能看到，就大家像水一样，就是遇到这样的石头就会绕开，这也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也需要的。另外，在中餐馆打工呢，我觉得就是还有一个很有意思，就是你可以深入到华人圈去了解他们华人为什么会去开那么多中餐馆。因为很多早期移民来到美国，不像是我们是留学生，他们英文真的不怎么行，那他们就会可能去付出一个体力上的劳动，他们有些人就会去做一个厨师培训啦。厨师培训之后，因为厨师这个行当还是蛮赚钱的，尤其在西餐厅里面，所以他们就会开餐馆呐，这样子。而且在美国的话，最流行的还是这种美式中餐馆，像正宗的中餐相对来说受众群会小很多，即使会吸引很多的中国人，但是如果你去到外州，一个中国人不太多的州，他们还是会老外通常还是会选择美式中餐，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有那么多的美式中餐，而在那种正宗的中餐就会相对来说很少。正宗中餐实际上就相对来说就比较集中在几个大城市，像纽约啊、洛杉矶啊、旧金山，就是这种华人特别多的地方。总的来说，我觉得在中餐馆打工也是一份非常不错的体验啦，就可以让我知道说，哎，原来餐馆真的是很忙的，原来中餐馆有那么多营销模式，就比如说我们也要去发传单呐，然后也需要就是和 Uber Eats 去联网啊，包括 Grubhub、Seamless 那些就是网络订购平台要去跟他去合作。而且这个东西就是也很神奇，我在那一边才发现说，就是你开始合作可能好好的，但是到了中期你可能会发现你的订单就下去了。有的时候就是因为那些平台他希望说可以吸引你去做一个 promotion， 你可以多付他一些钱，那他可能会把你推到他的网页的前端所以他就可能会稍微关闭一些流量，能看到你的网站所以这个东西也是一种怎么说呢，就是里面的一种取巧的方式吧都是一种经历。